杀甲鱼。先把这甲鱼弄了，加餐吃掉。我说这拆不拆这当着去。看一看我爸怎么弄的。我也没长。你也没杀过这个甲鱼？嗯。应该是先弄它的壳弄下来，再弄它的其他的肉哈。嗯。这内脏啊？怎么还有这个东西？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个。我拆不的。水泡。水泡。那起的叫啥？那不是拆不的啊？干了。啊。干没拆。人家不是我媳妇。那说点别吃了吧，没吃过。我说乱嘛，可是果子还。1、5。哼，你站起来了啊？咋的？不想做了？站起来干啥？嗯，坐下去。要不要再弄只鸡放一起？来个霸王别姬？不要啊？这个肉质看着挺好的耶。今天我来试着做一下这个甲鱼，这拿回来了，杀是我爸杀的，这做还是我爸来做的话，宁可不吃，拿到自己干。我来试一下，甲鱼焯下水哈，放几个生姜进去，倒点白酒，去下腥。有个东西。放点青辣椒进去，看着是可以，不知道肉有没有烂哈，有没有味道。出锅。看着是还看得过去，就不知道能不能吃。来吧，尝一口。哎，肉烂了没？看，能嚼得动不？烂了，有盐不？就我这厨房小白给你做饭吃。吃饭？没了。你不吃饭？不吃。妈妈，吃拉倒。没了都给他买啊。我要尝个小块的烤鸭烤鸭，有味道哎。炸的毛是大山椒。哎，还行哦。我又怕做不好，把这甲鱼给浪费了。味道还可以。味道哦。那味道都够是吧？还行。哎呀妈！我娃都不吃甲鱼。挺好的，肉。